歌，唱歌等一分钟。欢迎安心回家哦，欢迎慧友，今天晚上参加了两场别人的生日会，所以直播晚了。如果时间忘记了转，忘了带走什么，你会不会直接停在说爱我的那天，然后在世界的一个角有了一个我们的家。你说我的胸膛会让你感到暖，感谢414大哥。如果生命没有遗憾，没有波澜，你会不会永远没有说再见的那天？可能年少的心太柔软，经不起风，经不起浪。若今天的我能回到昨天，我会向自己妥协。谢谢青春。我再等一分钟，或许下一分钟看到你那首的夜，我不会让伤心的泪挂满你的脸。我再等一分钟，或许下一分钟能够感觉你也心痛。那一年我不会让离别成永远。谢谢我们家兔兔，谢谢我们家的青春，谢谢，欢迎大家回家。晚上好啊，欢迎冰雪回家，谢谢来个。如果生命没有遗憾，没有波澜，你会不会永远没有说再见的那天？可能年少的心太柔软，经不起风，经不起浪。若今天的我能回到昨天，我会向自己妥协。我再等一分钟，或许下一分钟看到你闪躲的眼，我不会让伤心的泪光满你的脸。我再等一分钟，或许下一分钟能够感觉你也心痛。那一年我不会让离别成永远。我再等一分钟，或许下一分钟看到你不舍的眼，我会用一个拥抱换取你的转身。我再等一分钟，或许下一分钟如果你真的也心痛，我会告诉你我的胸膛依旧暖。那一年我不会让离别成永远。欢迎热爱哥啊，欢迎欢迎，谢谢我家华裔哥，谢谢小天宇。这首歌叫等一分钟，送给大家。守护，如果咱们家现在有没有我不会唱他的歌，感谢我，感谢我热爱哥，谢谢。哇塞，谢谢小天宇。那个，如果你们守护没有切换的话，大家不要着急，欢迎流光，就是会给你们解决的，这个守护肯定是丢不了的，所以大家不要着急。欢迎流光，谢谢我热爱哥。只是现在我们家的守护全部都不显示了，安心切换完事了，它也不显示了，都不显示了。但是现在看起来我们就这么的吧，我们就当个妹妹，从零开始吧，没守护了，咱们就这样吧。我们今天第一次来 YY 初来乍到。感谢我凡哥，谢谢凡哥。雪儿已经转回转签回171，
守护哥哥记得切换和续费守护一个程序，记得更换，不是切换，你说的详细一点，记得更换守护切换。他们有的人太笨了，都听不懂，你得一步一步教。对啊，黑皮，今天是我来171的首秀。跟工会首签是两年后台，然后我这已经来到了一年零几个月了，我签的171签了两年，我先来一年零几个月了，转到2080给我签的一年，再转回来又给我签一年，就等于我无形中来回折腾一圈签了三年了，每次都从一年重新给我算，我是不是得来个首秀了，无形中又多签了一年。跑了，这点出息。哇，感谢我们家红扣，谢谢我家红扣给我续费的守护，如果大家不懂得怎么切换，直接续费就行了，直接全部切换回来。 Tiger 谢谢大家红扣，只要一切换守护全显示了，只要一续费守护就不需要切换了，直接全部显示，这个是最笨的方法。谢谢大家红扣，有事儿现在告诉我。谢谢红运哥，我没条件呢。我就为了抓你直播呀，我今天我都提前开直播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打不过你呀。你什么打不过我？咱们之间有什么打得过打不过？咱们不是为了把爱撒满这个直播间吗？那也是啊。雪儿姐，我问你个事儿，今天世界杯德国第一，你有意见吗？没有意见。妥了，老李也说德国第一，但是我感觉老李说那我跟我李哥绝对一样，李哥说哪儿第一就哪儿第一。你说什么，雪儿姐？我说，李哥说哪儿第一就哪儿第一。咋的了？今天怎么这么郁闷呢？我看你刚开直播呀。我刚开直播，我都不敢大声说话。我这两天嘚瑟的嗷嗷唱，每一场都4个小时。我靠！再使劲喊的话，中国蓝雪儿，祝宝宝生日快！啊，我前妻今天过生日哈，我他妈给忘了。那在这里呢，也仅代表2745能人异士祝愿我前妻生日快乐哈，希望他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。笑死我了，就挺尴尬的，雪姐。这就尴尬了，谢阿哥，谢方哥，这就尴尬了，我去。感谢万哥，姐安排一把吧，来吧，找，你放曲啊。万哥好，万哥寿与天齐。你走起，你拉票，咱俩一起来就行了。雪姐、大哥、大姐们都寿与天齐。心里有点事啊，那你放曲吧，姐，我这边声卡我在外地呢嘛，声卡有点毛病，来。哦，那行，那我放什么曲呢？啥都中，什么都中啊。那就谢谢咱家安心，教我溜达兄弟们，咱家心里有点事哦。兄弟们，这是中国蓝，运哥给我发，这是中国蓝的电话，你们懂的。没有，雪儿姐，我今天刚打完好几把了，这是中国蓝的电话。一凡哥，这个声音行吗？欢迎九哥，这个声音行吗？运哥，行，还是再小点声。希望一凡哥寿与天齐。现在咱家已经不能靠一凡哥了，咱家现在旁边的力量现在已经很强大了，他要甩手了。感谢我九哥，他放曲呢吗？兄弟们，放呢。那我这个声卡听着成小了，那我就喊了啊。我放挺大的。2、1，你要喊吗？兄弟们，能飞的往前飞一飞，能追的往前追追。他是谁？他是中国蓝的电母。感谢咱家俊伟啊！他是歪歪最猛的。现在声音行不？行。感谢咱安心。咋都中，我哥、木姐，你们在吗？咱自己家兄弟们。雪花加油！谢谢我刀。我哥说我没了。针锋对决呀，刚开始就比较激烈。老大，你声音太小，音乐声小，还说话声小。说，谢谢蛋蛋，感谢大家俊妹，谢谢，感谢我来哥，感谢我九哥啊。音乐声小，还要再大吗？现在呢？兄弟们，看不看见？什么叫做条件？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看不看见？
小号在咱家。你再看一下咱家这边。是大海。谢谢你，谢谢来哥。咱们能不能就把这一个一个？感谢咱家每一位兄弟们啊！一三一四那种感觉，行不行，兄弟们？兄弟们不要掉以轻心。一三一四呗。万哥是非常有实力的一位大哥，知道吗？没有，学姐，万哥给我刷三万了，今天。三万，万哥的实力300万以本场榜都能刷出来。兄弟们，我估计万哥有很多气球，最后可能用10个气球来秒。谢谢姐，要不然说你是 YY 电母呢？你猜的真对啊，兄弟们，说咱们不能认输，等待最后奇迹吧，来吧，兄弟们。只能手多才行，兄弟们，一个人根本就不管用了，咱家已经没有那么多的气球了。感谢王哥，匹配吧，有国王，匹配吧，有国王，兄弟们一起上场啊！刚才跟大 Q 干，不要让大哥一个人战斗啊！这跟你干一把，你家凡哥不，我刚才小号，我听说你家凡哥不睡觉的吗？我才给你发的。凡哥，我怎么睡觉了？凡哥已经帮咱们把距离拉开一点了，剩下就交给我们了。感谢我凡哥啊，谢谢我凡哥，谢谢我凡哥领跑，谢谢我本，感谢天空，感谢怀疑哥。还有最后的20秒，说的不说，少的不唠了，兄弟们，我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做奇迹。运哥开始，咱们家各位大哥们看我手势、啊，放勺了，看我手势，看我手势、啊。兄弟们先围一下看看，三二一上，感谢大哥一万组拥趸，谢谢芒果哥50个气球，感谢大哥，谢谢大哥们一万多组飞机啊，哎呦我钻机还能这么刷，刷出一三一四了都，哎呦，慢了，感谢咱家如风细微的守护，感谢了，慢了就慢了，无所谓点事情，谢谢咱家爱心，谢谢来哥，谢谢王哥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天空，谢谢学姐，哎，我跟你匹完配我才知道什么叫做条件，什么叫做话不完，你净逗我啊，万哥不打女人，万哥从来不打长得好看的女人，万哥从来不打天然美女，姐今天我首秀，我今天刚签回171，你也签回来了吗？对呀、啊，2080吗？我也签回来了，到时候咱们就得为了171抛头颅洒热血。哎，那个守护怎么回事啊？欢迎暖阳，守护怎么全部显示？你家现在是不是少了什么守护了？全部显示，全都不显示了。对，那就对了，因为你以前在2080开的守护，只有在2080频道才能显示。咱现在回到171了之后，这守护就不显示了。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重新开一个呗。啊，就是续费才行是吗？得重新开，不用啊，他们有的续费全显示。后台能转吗？你那什么？不知道叫什么，谢谢谢谢。好像守护你的人后台就能转。希望闪，哦，那就不知道了。我要惩罚你，来个尽兴的 rap。姐，你发现吗？我在外地呢。你跟万哥见面了是不是？后台可以转。我这两天给万哥填好了。哎呀，看见了，我去，你这现实比网上宝啊，运哥。那咋整啊？那你说都流行 YY 上面那什么吗？我现在是舔一把大哥吧。现在都流行什么？现在都流行秀大哥了，以前是秀恩爱，现在秀大哥了。那亚乐他家那大哥一得一，送了100条烟。是啊，后备箱一打开全是惊喜了，不知道还以为谈恋爱呢。他家大哥叫你说唱，无论在任何地方，无论在任何场合，无论声法能否听明白，都要把说唱送给学姐。什么意思、啊、一首女王范儿送给学姐。兄弟们咱们这样是不是太狗了？刚才说不唱的。我说嘿学姐，我愿意陪你去长大，你总是不言不语让我觉得会很害怕。我了解你的身边有很多的 Superman， 可是我也是个爷们儿，绝对不会靠边站，所以任何的阻力都没干涉我。如果说他们真的够屌，请拿枪干掉我，我明白感情这事情永远不需要求佛，所以拜托别那么冷，就请你靠近我。我唱一点吧，姐姐，我在外地呢，我现在好多伴奏都找不到了，你知道吧？好的，嗯，一切顺利啊，运哥，啊，跟万哥玩的开心啊，谢谢安排，好嘞，哇塞，谢谢兄弟们给我送了这么多的票，我靠，是
谢谢我来哥，谢谢大家。来到对面整会老师，我李丢了，我李哥什么时候回来？我也想李哥了。谢谢大家，俊威，谢谢，感谢统领哥，谢谢大家。宝来，谁李哥呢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更换成功啊，是这个，是这，明天就显示了。谢谢大家，俊伟啊，谢谢安心，谢谢我方哥，谢谢我们家散票。说狗哥什么时候回来？你们怎么谁都问我呢？狗哥还答应给我介绍对象呢，他说三天之内就给我推荐几个特别合适的，各方面条件都跟我差不多的，到现在也没介绍啊。欢迎华子回家，他说现实，他我得帮你寻摸个对象了。欢迎华子啊，谢谢人家爱心的水晶球，哇，感谢我华子的气球啊，感谢华子气球，今天又饱了，哎呀我去，这鸡饱了，感谢华子啊。谢谢我家如风，突然间感觉真的好幸福啊，我不谈恋爱了，我就这样给你们播下去，不好谈恋爱就跟你们疏远了，不想谈恋爱了。抹点口红，好，谢谢我家华子。老大恋爱哪有直播好玩啊，是啊，老大你这两天收了多少气球了，老多了，站起来唱首歌，谢谢华子啊，华子气球终于送出来了，我去，我都不敢提这个气球的事儿。好，我给大家唱首歌，大家想听什么？回收二手狗驼子，回收二手企业家啊，暂时寄养在这里，欢迎大家啊。等两位哥哥回来了，再把你们归还给他，给你们养的白白胖胖的啊！欢迎大家，肯定不剥削你们的。你们在他们离开这段时间到别人家，你们就得瘦。为什么？因为整不好你们钱包、油顿都得一起瘪。但是来我这儿不，你们只要管抢红包，千万别给我礼物。我给你们养的胖胖的，完事回去，你们找李哥跟狗哥。行吧，老大，你拉弹窗跟关注了吗？等一下啊，拉个关注，我要给你们唱歌。我现在说话不能太大声了，我得稍微低调一点了，不能撑着嗓子喊了。这两天，昨天晚上跟今天上午播的有点太嗨了。人家七环没说吗？七环说你是我玩到现在见过的最敬业的一个主播，太拼了。所以说我要稳当一点。耐克都会认错，不是的，这个是我开了镜像，我的耐克没毛病。好，大家想听什么歌吗？我给你们点，我给你们唱。我们站起来，如果您知道不能唱了，对，嗓子有点哑了，所以说控制不住我自己。咱们唱点儿拥抱你啊，不是，一会儿就老了吧，就老。你们老哇什么呀哇？雪儿衣服标记不对啊，这个是镜像，宝贝，镜像。那种歌唱不了了，再告诉他。恭喜本，再次感谢我们家送气球的这几位大哥啊、哦！谢谢安心，谢谢兜兜，谢谢俊伟，谢谢我们家的华子，谢谢大家。嘿，哈哈嘿。没有过真爱的，大家过一下真爱啊！咱们家的马甲格式给他们发一下，兄弟们，用这样的嗓音唱这首歌应该更好听。不知道何时鬓角已染霜，不知道何时也容易沧桑，忽然怀念从前那些逞强和年少时的懵懂轻狂。
一瞬间发现人生太短暂。重唱一遍啊，重来一下啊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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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鸽子迷你了，现在呢？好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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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知道何时鬓角已染霜，不知道何时颜容已沧桑。忽然怀念从前那些逞强和懵懂无知的年少轻狂。一瞬间发现人生太短暂，一瞬间发现路不再漫长。还没腾出双手拥抱自己，时光静谧走得折磨匆忙。怎么刚刚学会懂事就老了？怎么刚刚学会包容就老了？怎么刚刚懂得路该往哪儿走？怎么还没走到就老了？怎么刚刚开始成熟就老了？怎么刚刚开始明白就老了？怎么刚刚懂得时间不急用？怎么转眼之间就老了？这首歌叫什么名？这首歌叫《最炫民族风》啊！谢谢，谢谢大家的666啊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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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懵懂无知的年少轻狂，一瞬间发现人生太短暂，一瞬间发现路不再漫长，还没腾出双手拥抱自己，时光静谧走得折磨匆忙。怎么刚刚学会懂事就老？接一下大衣哥的连麦啊。刚刚懂得时间不急用，怎么还没成的就老了？哎，谢谢您叫。你哥啊，大佛没开直播去，这。雷猴冰斗啊！哎呦我去！哥，今天呢？这么好的条件？没有条件不条件？就今天呢？今天就是说你哥呢从来没有去我这边，那方已经关了啊，你那边你关一下来。你这么好的条件，我发现了条件，这么有条件的哥哥都找我呀，我好可怜的。今天就跟你去交下火，从来没有正面跟你讲交火一下子，好吧，今天就别怪你哥了。小哥我好可怜，谢谢无极限美女。我受不了了，你别我反正我受不了。谢谢刘光，那来吧，没事。嗯，咱们输也没事，士气不能倒。等一下，输了等一下，这局轮到你要输了呢，我们就是说来个改名字的，好不好？改一天。行，好吧。我不想改名字，兄弟们，我的歌还没宣传完呢。等一下，我帮你宣传行不行？你的什么歌？我等一下，我在我直播间里，你放心，你歌指定不差事，给你宣传的指定好好的，谢谢，让兄弟们都下单听一遍。来吧，开始吧。那就来吧，你先拉票吧。你先拉，你就直接拉就行了。我不拉票，我拉票干什么呀？我不用拉票。那我也不用拉票。我一点都不担心。行，好，来吧。我唱歌就让拉票。我对我们家人特别有信心，特别有信心。有回音，有回音。你把麦闭了就没回音了，来。喂。
马上和你要分手，催人的汽笛淹没的哀愁，止不住的眼泪流，不是哥哥不爱你呀，因为我是农村的，一年的收入只能养活自己，哪里还能顾得上你，时间到了，来给你吧。好，到我了。来来来，唱一首，有没有一首歌让你想起我？今天太不安全，就这一把了啊！兄弟们，加加油！我赢了就不用改名了，就看你们了。灯熄灭了，月亮是寂寞的眼，静静看着。谁都真难眠，远处传来那首熟悉的歌，那些琴声为何那样微弱，很久不见，你现在都还好吗？你曾说过你不愿一个人，我们都活在这个城市里面，却为何没能再见面，却只和陌生人擦肩。有没有那么一首歌，会让你轻轻跟着和，牵动我们共同过去记忆，它不会沉默。有没有那么一首歌，会让你心里记着我，让我欢喜，也让你有这么一个我。谢谢兄弟们，谢谢薛家俊，谢谢七八幺四八哥，谢谢大家啊！还有我们家的一毛党跟六块六，还有我们家的守护跟绝味团啊，谢谢。欢迎我二爷。最后的十多秒，来不及了，兄弟们收住。最真的梦，你现在还记得吗？如此深夜，一个有故事的人，天空下着一样冷冷的雨。改名吧，帮我宣传新歌。在同样的时间，日夜越来越遥远。有没有那么一首歌，会让你轻轻跟着和？好，谢谢啊，谢谢海哥，谢谢天空，谢谢。谢谢俊美，谢谢我本，谢谢法哥，欢迎我二爷。Hello， 大一哥家的兄弟们，大家晚上好。兄弟们说，电母果然是电母。那个、我这个电工还没有到变压器旁边，直接就被电焦了。那个我们的赌注是什么？谢谢姐妹，谢谢诗涵，谢谢王家人。先、那个、赌，改一天就行。行行，改一天。什么歌曲？你说吧，怎么说？雪儿，搜索雪儿，不，搜索新歌，你看不到张松雪。一点大一个竟把人挂广告了。搜索什么？你说吧。搜索新歌。行，哥，空格，你看不到，你看不，看不到、哦，你看不到，嗯，你看得到啊？不，这个真是啊，都行。你看不到张松雪，好，就这个就行、是。
张，张，翘舌，对，松。不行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打不了字了，我没。你看，您那前面 ID 也可以去掉。对。行。嗯，这样就行。张什么？松雪木工松，松平舌的，松。哎呀，大衣哥，这打字太慢，能急死我！我去，一个字一个字口。对，宝贝们打还对。我去，这也复制啊？行了吗？行，一天就行了，明天就可以改了，就今天晚上就行了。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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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不管，你要给点一房子过来给点医药费。女王哥他没叫女哥，他最后挣扎了一句没叫出来哥。我得赶紧把 PK 关了，今天两场 PK 太难了，太危险了。等一下啊、哦，不行，我的妈呀，这家伙我是真发现了，太难了，有条件怎么都找咱家，我靠！谢谢大哥，关了关了，我已经关了，太危险了，我得跑了，我靠，我得溜啊，我去，要啥自行车？欢迎二爷回家。噔噔噔，完了。谢谢看看，谢谢希望让你听见，谢谢谢谢薄荷，谢谢我们家每一个宝贝啊，荣誉，感谢我凡哥的十个气球，谢谢凡哥。好，我、哦、这直播太难了，老大，因为咱们家什么时间都有条件，所以都找我们家，关键是。一家找行，两家找行，都找的话，我靠，太哦，知道了，因为今天可能上的次数太多了，明天就好了。我看看这个。嗯，你可以，我给二爷回消息啊，你可以换个其他方式登录，如果不行我就找官方给你激活。好，欢迎七环回家，欢迎大家，谢谢，我雪终于站起来了。净扯，你雪压根儿也没倒下过呀，只是就是说保与不保的关系，咱家大哥从来没让我委屈过，这个是真的。我们家大哥换班来就是没有依赖，没有就是有那种依赖的感觉，顶多就是说哎，最近有来了几个哥哥喜欢雪儿，哎呀我终于能喘一点气儿了，可能我刷就没有那么巨猛了。他们需要有几天回雪，比如说咱家看海啦、冰雪啦，这些都一直陪着我的。然后他们又不是那种就是说巨有钱的那种，他们开公爵都是为了我，然后他们就有时间传点钱，然后平时刷一万，他们可能这几天他们就刷八千，就是缓一缓劲什么，但他们从来都没让我委屈过，从来都没让我饿过，这是真的。 MC 自己了啊，上山住几天，凡哥你要上山吗？不要想我，凡哥，我就是求你上山，你都不可能上山，你说我求你几次了，我说要不然你上山待一段时间让我自己玩一玩，你说你待一会儿你就下来，待一会儿你就下来，你根本就不好好待着，也不知道你为啥，你怎么就这么有瘾，求他都不上。咱家大哥都是这样的，一点上山不拿出态度。明天开始，在7月15号，
你凡哥，你根本就没做好心理准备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包括咱们家这些大哥也算上，告诉你们，这些公爵都是，守护都是，都这么说。如果要是挨欺负了，谁要是怼我一句，就假如说，当然没有这样的主播会这么说我，就假如说，谁说你不有条件吗？你上啊，你倒是随便这么损的我两句，你看咱家大哥怎么的，你一点委屈都不能让我受，就你还没求我呢啊，你还没求你呢，哎呦，求你干啥呀，咱俩刚认识，你这去山上待着，你在山下待着，你也不用怎么刷钱，我不嫌弃你啊，你就陪着我待着，你别上山呢、啊、让别人看着合计，哎呀，这刚来雪儿家，这怎么就上山，你这雪儿原来不是良心主播，坑钱的、哦、一天就求我把红包收了，我明天晚上再求你。谢谢，我们终究只是一时过客，我明天晚上，然后就直接就退回了。谢谢过客。二爷那个号，你咱家马甲那号现在登录不了，验证码今天太频繁了，所以他那个号登录不了。谢谢我们的过客，上山一个半月，凡哥宁可忍住啊，雪儿撤了，白白雪儿真好看，我是世界上最好看的人。欢迎九哥，我帮你找一下官方，那号上啥了？太吓人了，老大，我本说要去玩游戏，不行，这怎么能行呢？我一会儿就下播了，怎么能行呢？不能玩游戏，好好陪我直播。花雪这句话，等一下啊，得找一下，我去。二爷，等一下啊，征，我得找一下官方给他处理一下那个征，征，稍等啊，宝贝们。用电脑激活一下可能就能登录了，二爷征姐这个号今天登录手机验证好几次，现在突然上不去了，嗯，好，我发过去了，二爷发过去了，老大后面冒烟了，那是因为我直播间冒烟了，唱一首歌带大家热闹一下，二爷我发过去了啊，嗯，凡哥说要上山一个半月，快点，咱们大家庆祝一下，我靠，终于上山了，可喜可贺，太好了，终于上山了，庆祝一下。庆祝凡哥上山。感谢凡哥，谢谢凡哥。乌溜溜的黑眼珠和你的笑脸，怎么也能忘记你容颜的转变，孤单的那首时光就这么溜走，转头回去看看是一匆匆瞬间，是我本或许明日太阳西下正要一归时，你将已经踏上旧时的归途，
生难得在此寻觅相聚的伴侣，上人就将难舍蓝蓝的白云间，空落落的泪一声，你这个二爷你怎么能收我的钱，你不是不收吗，你怎么突然收了红包，让我这么难过，转回头去看看去，你总成熟年送我红包，二爷把我红包收了，哈哈，谢谢爷，今天不喝。人生像春秋，又是浓烈又是薄，多情岁月滴滴在心头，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别让我一个人受，寂寞的路上有你相陪，醒来还有梦，别让漫长的午夜有你相随，明天的爱还有很久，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别让我一个人受，寂寞的路上有你相陪，醒来还有梦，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别让我一个人受，寂寞的路上有你相陪，明天的爱还有很久。这位叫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兜兜说他要扛大旗了，凡哥一步那什么一下去了，兜兜说开心吗？开心啊。开心呢，你收我红包的开心，此刻什么心情，想使想使。欢迎九哥，别发别人的 ID， 嗯，发别人的 ID 的话就可以先进一下言了，嗯，咱们家的人也可以进一下言啊，嗯，等一下啊，收这么大的红包，这还叫大呀，这红包谁叫你庆祝的，这小红包还算大呀，你以后还能赢更大的呢，到时候把城码穿两天，那你可想多了。你想多了，我兜啊，你放心，凡哥是忍不住的，因为我对他的了解，不光凡哥，咱们家这些大哥有一个算一个，是没看我受委屈，什么时候了我被别人嘲笑两句，你看他们来劲儿不？再读把大的 no，倡导绿色直播，禁止赌博，不能再赌，今天点不正，打死都不能打人再跟你玩。咱家安心说什么，我到了，等我项目结束回来和你争榜一。对，咱们家安心接了一个新项目，就不能总上网，但是他会带着笔记本，然后带着笔记本的话，嗯，他有时间他会上，没时间的话反正你也得上。读微信跳一跳啊，对，二爷要玩的话我可以陪你玩一把微信跳一跳，要不然的话别的肯定是不能玩，因为微信跳一跳这个东西还有点玩头，别的肯定是不行。
我现在给你们先唱一首歌，要不然我给你们跳个舞，跳一跳老大，谁输？我，对，反正我一般我也是输。MC 又送钱，不一定，也许他比我笨呢。大家想听什么歌？刘光还有7814，你们想听什么歌吗？跳一跳老大你就没赢过，万一二爷比我笨多了呢？欢迎九哥啊！除了你看不到，还有没有喜欢的？点点稍微低的歌，兄弟们，有没有？不上当，你看不敢了吧？一合计你就不敢。那我自己乱唱了啊，给你们跳个舞吧，性感的舞蹈，你们还没看过我跳性感舞蹈露腿的。跳一跳他就没赢过，二爷没事。继续六一抽 ，no。今天禁止抽奖，晚上禁止赌博。两个人的回忆会不会坏？二爷，你要缓一点，明天我再跟你玩。一天输2600已经不错了，你怎么赢钱还上瘾呢？欺负人呢？还能不能行？你忘了你当初喜欢上雪儿的是什么？是歌声啊！你都喜欢跑题了。下了睡觉，老板，不行，必须跟我一起下。欢迎书生回家。还要走多久？还要多少个奢求？这黑夜快要把我吞没，我的泪化成河，忧郁像落叶漂泊，寂寞的歌谁来附和？星空似荒漠，傻傻等你说爱我。一个女人其实要的并不多，不知什么时候我们没有轮候，寂寞的人寂寞的歌。你知不知道我爱你就像飞蛾扑向火，为什么你不懂女人的脆弱？你知不知道我对你就像为爱着了魔，傻傻的等此生你给的承诺。谢谢老板呐，谢谢安心，谢谢我家书生。似荒漠，傻傻等你说爱我。
一个女人其实要的并不多，不知什么时候我们没有了问候，寂寞的人寂寞的等，你知不知道我爱你就像飞蛾扑向火，为什么你不懂女人的脆弱，你知不知道我对执着，你知不知道我对你就像为爱着了魔，两个人的回忆一个人过。谢谢，感谢我们家小涛。记住一下，两个人的回忆一个人过。嗓子要是不哑的话，唱这歌还行。可以切换，守护是现在切换吗 ？Yes， 你切换一下，你试一下，然后就没有了。咱们家现在守护都不显示。然后那个二爷，你把你守护也切换一下，要不然不显示了。我今年刚迁回171，然后在开守护的那地方点击切换，用电脑的时候再切换就来得及啊。或者是大家实在搞不懂怎么切换，就直接续费，就一切。都弄明白了，一续费就全好了，就不用那么繁琐了。你实在怎么明白，最笨的方法就是续费，一下全更新，全回来了，知道吗？啊、嗯，续费就行，对，续费直接守护就一下全到位了，全回来了，是这样的。我不是，我就是跟你们说。应该是最笨的方法是续费吧。谢谢大家啊！刚才一首歌叫《一个人的回》，两个人的回忆，一个人过。嗯，沧桑嘶哑版的，一定要在7156，并且我在麦序的时候才能切换啊。嗯，行，反正续费的钱你出了几个月。对。你现在是手机，你想续你也续不了。你每次都用我这个钱来扎我的心。我今天下午吃饭，我今天下午吃饭倍儿开心，我觉得今天挺好。哎呀，二爷也加入咱们家，挺好挺好。然后这个输他的2666，他还没收，又赚了。没高兴多一会儿，让我吃个安稳饭，回头刚才给我收了，你说气人不？欢迎小李，集结开一下。好，兄弟们，跟大家说一下，现在呀主播呀太难了，有没有没给我开真爱的？大家想开给我开真爱做个任务的，老大我想听，我想更懂你，我会不会？我不会呀、啊，那首歌我可以帮你学，行不？我本欢迎耳朵回家，不是要庆祝吗？庆祝也不是要啥，庆祝凡哥上山，你把红包收了你。我要开集结啦，兄弟们，没有过没有集结。你们看一看怎么选，你们铁粉才能加分，是这么选的。立即开启是吗？按哪个是你们加分的？你们看一下。奖品。哪个奖品呢？哪个奖品呢？哪个都点不了啊。
这个有加粉的吗？没有。行吧，这个数量行不？直接开就行吧。对的，开启了不？这数量行吗？可以再多点。你啊，你连我真爱你都没有。好，兄弟们一起过一下真爱任务，没有开真爱的大家开一下真爱。召唤这个是25个人需要，然后没有点这个的点一下。大家点一下啊，就在这个位置，来一起加加油。没有开真爱的兄弟们，手机在头上方有一个真爱，大家选一下，开通一个真爱，然后在公屏要马甲。还来一般都送花啊，那你去找你乐哥去吧，我们不模仿别人，我们奖励红钻还发红包。等一下啊，啊，没有开真爱的兄弟们开一下真爱，手机上方头上方有个真爱，然后电脑在左下方有个真爱团，大家可以开一下，开完了以后在公屏赠送会员马甲，你自己在公屏要马甲啊，我就不拉这个了啊，我就正常唱歌了啊，兄弟们。嗯，我这样开跟朱婉一样，那你告诉我怎么开？应该给他拜两下，磕两个头再开呀。一般不就这么开吗？过就过，不过就拉倒了呗，大家努力就行了呗，还得怎么的？得拜两下上香啊。没加粉丝粉，那里没有加粉丝粉的选项，大哥。去吧，7814大哥。啊，他说什么刚才？啊，大家可以点击一下响应，没有点响应的点击一下响应啊，没有开真爱的，然后大家开通一下真爱啊，我先给大家唱首歌，现在已经快十点了，我们10:30之前要下播了啊，兄弟们，好不好？嗯，点响应啊，然后没有开真爱的兄弟，7814，大哥出去遛弯了，这么晚你还出去遛啊？哇塞！感谢我华一哥续费的守护，谢谢我华一哥夜正常切换成功，欢迎霸五泰戈尔。欢迎霸五啊！谢谢我华一哥，谢谢，这个就是最笨的方法，直接就切换回来了。人狠话不多，知道吗？然后没有开真爱的兄弟们，大家开通一下真爱啊，开完真爱公屏送免费的马甲，今天有积分了。嗯，我给大家唱一首歌曲，唱一首水手送给我们家宝贝，今天有积分了。老大你告诉他们，只要点响应就有5点的积分。嗯，大家一起点响应对你个人加分是很重要的啊，这是对你个人有好处的，所以大家一起点击一下响应，看见了吗？那紫色的小方块啊。我没有开，不开行不？当然行了呀，这个是自愿的，只要关于消费的一切都是自愿的，真爱不开也行啊，什么不开都行。我就不拉真爱了啊，给你们唱歌。苦涩的沙吹动脸庞的感觉，像父亲的责骂，母亲的哭泣，永远难忘记。年少的我喜欢一个人在海边，卷起裤管，光着脚丫踩在沙滩上，总是幻想海洋的尽头有另一个世界，总是以为勇敢的水手是真正的男儿，总是一副弱不禁风孬种的样子，在
有人欺负的时候总是听着对手说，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问为什么。叶子欣，长大以后为了理想而努力，渐渐地忽略了父亲母亲和故乡的消息，如今的我生活就像在演戏，说着言不由衷的话，戴着虚伪的面具，总是拿着微不足道的成就来骗自己，总是莫名其妙感到一阵的恐惧，总是靠一点酒精的麻醉才能够睡去，在半睡半醒之间仿佛听见雪花说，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问为什么。谢谢叔小，谢谢。当当当当当当当，大家点击一下那个，点击一下那个，那叫什么？那个叫什么？集结的那个叫什么啦？对，过不了没事，咱们对点响应。真爱要是没有那么多人开通的话，就算了，咱们把响应点一下行啊。谢谢树上。寻寻觅觅寻不到活着的证据，都市的柏油如太阴猜不出足迹，骄傲无知的现代人不知道珍惜，那一片片文明糟蹋过的海洋和天地，只有远离人群才能找回我自己，带着纤维的空气中自由的呼吸，耳畔又传来汽笛声和水手的笑语，永远在内心的最深处听见水手说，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问为什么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问为什么。谢谢，感谢上山打老虎，谢谢过客，谢谢书生，谢谢啊，也谢谢给我开真爱的小伙伴们啊，这首歌叫水手，谢谢大家点的响应。欢迎安静听歌，这个真爱我就是担心，如果要是就是勉强大家硬去开的话，就是硬去拉的话，你说会不会技术太高了呀，然后整完了人家也不给你过啥的，真喜欢你的人他天天来都算了，不怎么喜欢你的人家不跟你过怎么办呀。谢谢上山打老虎啊，老大开完完任务啊，技术高没事，为什么加来十分，对我们每次这么开就行，你们只要点响应咱们就能加粉。你是博虎，你是琥珀呀？哦，我过了370多天断了就没开了。你怎么才5分？因为你长得没有别人帅。谁给我来把跳一跳？有没有人来跟我来把跳一跳？来吧，看海，就一次机会。谢
谢谢我们的少远送的礼物，谢谢宝贝。有没有不浪费，任务不完成追加都返还。嗯，这难道跟老大仇有关？这还跟你虾有关呢。我一点都不丑，主播又想又想什么？乔哥，本来真爱排名200多名，现在150名了。你跳450，每把都输。来吧，看海，我就跟看海比了。让二爷他们等会儿晚上晚点看一看，我是多牛逼。看海出了锅。我再跳100块钱，行吧？看海玩跳一跳，属实厉害。其实跟看海玩的话，对我不太有利。你。弹窗拉了吗？忘了，等一下啊，搜着，没拉。嗯，什么情况？怎么显示失败呢？他们拉这玩意儿怎么还失败呢？嗯，等一下啊，先不开了，主播又想输钱了。安心，你敢跟我玩吗？171是哪个公会？中国蓝呗，大哥，这你都不知道。小程序，用手机查看，看海玩，谁帮我上号续个守护？欢迎小宝，默默，上一下号。哎，随便死一下了。好，你多少分啊？这上没显示啊，看海你多少分啊？没显示，没显示，什么？301啊，不玩了。你一天得多无聊，玩这破玩意儿玩这么厉害。301，你就会捡转是真的？那你跟我玩啊，随便玩玩就是400-500，我靠，你牛啊！不行，我不玩了。独孤客，你把密码发给我，我给你来，或者是找管理就行。啊，默默在呢，你去找一下独孤客。说好的回头先飞了，我不可能300分，我肯定是达不到。我还是唱歌比较靠谱一点，我等会儿就下播了，今天不能使劲唱歌了，嘚儿的。润喉糖一直没离开嘴，不能嘚上了啊！这两天开吃吧，开时间太久了，嘚上过油了。猜说有没有人告诉你啊？或者该有这种陌生的场景，那是从来就没有见过的霓虹。我逃开离别时你送我的信件，忽然感到无比的思念。不见雪的冬天，不夜的城市，我听见有人欢呼，有人在哭泣。早习惯穿梭充满诱惑的黑夜，
完全无法忘记你的脸。有没有人曾告诉你我很爱你？有没有人曾在你日记里哭泣？有没有人曾告诉你我很在意？在这座城市的距离。谢谢啊，谢谢透明人，谢谢豆豆，谢谢书生，谢谢。车开入这座陌生的城市，那是从来就没有见过的霓虹。我打开离别时你送我的信件，忽然感到无比的思念。不见雪的冬天，不夜的城市，我听见有人欢呼，有人在哭泣。早习惯穿梭充满诱惑的黑夜，但却无法忘记你的脸。有没有人曾告诉你我很爱你？有没有人曾在你日记里哭泣？有没有人曾告诉你我很在意？在这座城市的距离，有没有人曾告诉你我很爱你？有没有人曾在你日记里哭泣？有没有人曾告诉你我很在意？在这座城市的距离。谢谢八五，谢谢豆豆，这首歌有没有人告诉你？我要是唱这样的歌给你们直播的话，你们能不能睡着？我要是不像往常那么嗨，就唱这种歌的时候，你们看直播会不会就是有那种这样的状态？给你们学啊，你们就是在电脑前面夹一根烟，就这样的。会不会有这种感觉？谢谢透明人啊，经常睡。不骗你，刚刚差点就睡着了。我拉关注了，我再给你们唱一首类似这种歌。老丹打不了，你等我下次再见到他的。雪儿昨天睡得比较晚，我昨天睡得不是一般的晚呢，我昨天播的时间不是一般的久啊，我今天上午播的时间也不是一般的久啊。我的妈呀，这两天玩嗨了，我靠！唱一个最后一首歌，啊。送给你们。我发现我就是在直播这个为啥睡得晚，昨天下播也晚呢，我到家就很晚了。你按时下，嗓子哑了。好，我唱个最后一首歌，
掌声，没有客人，我的眼睛看向黑暗之中，面对回忆，世界是多余，我的隔离只剩我自己，在快要打烊的直播里，我的心，我的梦，这一夜又将是无处可去。啊啊！最后一首歌，让我想起远去的你，我的孤寂没有关系，只是谁来收拾命运的叹息。最后一首歌，我累得不想再是力气，我好想你，更想爱你，只是我早放弃，生命会有奇迹。请十三岁情缘。没有掌声，没有客人，我的眼睛看向黑暗之中，面对回忆，世界是多余，我的隔离只剩我自己，在快要打烊的深夜里，我的心，我的梦，这一夜又将是无处可去。啊啊啊！最后一首歌，让我想起远去的你，我的孤寂没有关系，只是谁来收拾你的叹息。最后一首歌，我累得不想再是力气，我好想你，更想爱你，只是我早放弃，生命会有奇迹。我的孤寂没有关系，只是谁来收拾你的叹息。最后一首歌，我累得不想再是力气，我好想你，更想爱你，只是我早放弃，生命会有奇迹。谢谢谢谢清纯，欢迎我微信哥回来，欢迎欢迎，谢谢我家书生，谢谢豆豆，感谢杂音怎么这么大呢，谢谢我微信哥，微信哥你来晚了，微信哥我明天帮你抽气球啊，你展着，我明天继续帮你抽气球啊啊，明天上午帮你抽，上午的运气比较好。老大十一点下播吧，你九点开播的，你听听老大的嗓子不懂。好不好？咱们不要这样。哇塞。
一天两播的话，咱们就是稍微宽一点。等一下啊，感谢我们家独孤客给我续费守护泰戈尔，谢谢独孤客 ，Thank you。看一看今天晚上的战绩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进。Thank you。书生，你都不知道今天上午我的战绩，我要是把截图发给你的话能吓死你。今天上午的那个战绩就像我过周年的感觉，那气球给你飞的，真的。什么吴昕哥呀，那气球宝二爷呀，那哎呀我去，那乱飞呀我去。还有那守护，老大，凡哥一晚上一下就给你刷十个，凡哥好。晚上的感谢陈王和大姨让雪儿吃饱了。他们要来打我，咱们家大哥跟粉丝不愿意让我被打，结果就都给我赢了。谢谢独孤客续费的守护啊、哦！欢迎私人专属啊！老大，你 PK 战绩看一下，这会儿不好意思看了，之前80连胜，我看看我的 PK 战绩，看看。玩家可以自己看，我把这个都关了。今天晚上给我吓到了，两个给我发的都是狠茬子，全过万了，给我吓都关了。玩家能不能看见我也不知道啊。哎，电脑可以看哦。我给你们唱一个姜育扬的歌吧，《单丝炭》啊啊，唱完这首歌我就下播了啊。爱你们哦。有人问你明天上午几点直播，明天可能就不能这个时间直播了，大家就当我上午不直播，明天你们该干嘛干嘛好不好，明天上午就当不直播啊，晚上一切都正常，明天我不确定几点，所以我没有办法给你们准确，只能告诉你别当我直播，就这样啊。咱们唱一首单丝炭，因为我时间不是自己定的啊。总要拼得不长不凡的想念，也要拼一个海枯石烂，看似共善良间共你披星戴月，但何年何月何日再见，世人只知风花雪月任我欢，可知心中的朝思月盼，但烦恼自身前却缠不住誓言，淡淡丝之苦无人能解也，如珠尽流水无心落花何须一叹，见过明月照我花红颜，悲与欢离容颜，谈笑定一愿，杯中许相思梦醒却似隔千山，人世间一抹一眼难见情深缘浅，为了秋风终究把花散，回眸眼动人花如昙花的甜，放脱了来生再见的眼，
总感念那不差不烦的想念，夜夜迷离的海枯石烂、啊、但自古善良见功名比心待月，但何年何月何日再见，世间风花雪月人也任我换，过去心中的朝思夜盼啊，但自古闲人间却缠不住誓言，但白丝之口无人能检验。谢谢之下，好听好听好听，等等等等，如今流水无心落花何须一叹，千古明月照我花红颜，悲与欢离容颜，谈笑地言言，杯中许生似梦醒，却似隔千山，人世间一幕一眼难尽情深缘浅，为了秋风终折百花散，回眸远动人花如昙花的甜，滂沱了来生再见的言，纵然拼了不折不返的想念，也愿一个海枯石烂，但自古悬梁剑共你披星戴月，但何年何月何日再见，世人之间风花雪月任我欢，可知心中的朝思夜盼啊，叹烦恼四散间却缠不住誓言，淡淡自知苦无言能解，不折不返的想念，也愿凭一个海枯石烂，但自古心愿见功你披星戴月，但何年何月何日再见，世人之间风花雪月任我欢，可知心中的朝思夜盼，但自古心愿见功你披星戴月，但白色之后无人能解，我要放一首这个歌送给五星哥，白天不懂夜的黑，嘟嘟嘟嘟嘟嘟嘟，有的人可能觉得哎，大哥给你刷二了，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啊，你多少人不知道啊，你们知道个屁，这是爱你的意思，说你二这是喜欢你，不然的话他都懒得去说别人二，知道吗，这是喜欢你的表现。休息一下，给自己找个白天不懂夜黑的曲下播。